好，我们现在收到这台那个环境报纸加激光五合一之后，检查一下这个仪器，还有现在我们来检查一下配件，总共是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、五个探头，然后八个激光板，六个大的，两个小的，然后两根这个挂架，三个这个有机玻璃挂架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怎么去安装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先把这个挂架支柱装上，这两边各一个。装上之后，把这上面这两个小的拧下来，把我们这个有机玻璃挂架放在这里，然后把这个盖扭上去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来装这个探头，怎么装呢？这里看一下，这里有四个孔。这里有四个孔，然后对准这里的四个孔位，这里的第二个是四个孔，你看，然后这里有个卡槽，卡槽是朝上面这样子插进去，插进去之后把这个螺帽扭紧，把这个螺帽扭紧就可以了。然后这里的话放在这挂架这里最小的一个地方，然后这里放上。然后我们现在拿这个，所有的几个都是一样的，你看这里是几个孔位。看这里是几个孔位，然后你就找到第几个孔位。这个是这个五个孔位的，六个孔位的是插这个，把这个扭紧。然后这个是12级射频头，这个大的可以把它放这边。然后我们再插这个40K 报纸头，它是两个孔的，两个孔的就对准这里第一个插进来，把这个扭紧。放这边，然后这个是6级射频头，看一下这里是5个孔位的，对准这里插进来，插好之后把它放在这里，然后最后一个是我们这个负压射频头，负压射频头是插这个，看着这里插就是了，然后看一下这个白色的孔是朝下面，然后对着这个孔位把它插进来。插进来之后，这里还有个白色的固定胶圈，一定要把它这样子把它扭进来，扭进来往左边扭紧，这样子了才算是扭紧了。往右边就把它松出来，这个地方你不插紧的话，它就这个负压头就会没有吸力的。好，现在我们来装一下这个激光板的挂架，它是装在这两边的。它有两个，一边那边一个，这边一个，随便装哪个都可以。我们这个螺丝它是原来就是固定在这仪器上面的，我们就把这个螺丝，你用个螺丝刀把它扭出来。然后这里这个孔对准这个机箱上面打好的孔，先把它扭在这里，然后用螺丝刀这样子把它扭紧就可以了。那其他的都是一样的，就这样把它扭进去，固定好就可以了。这个激光板的挂架就这样子，两边装好。装好之后，我们就把这个激光板这样子放在这里，这样子把它放好，就是操作的时候也好方便拿。那边的话也是一样的，这是6个大的，2个小的，这样子把它。放好之后，我们看一下这个激光板，就是插在上面这一排都是插激光板的，它都是3个孔的，可以看一下，它都是3个孔的，就随便插就可以了。就是卡口对着上面，朝上面，这里有个卡口对着这个上面，全部一排这样子把它接好就可以了。这个也是一样的，这里有个螺帽，要把它扭紧，插好之后把它扭紧。接好之后，我们就把这个电源线接上，在这里插紧，然后就把这个电源开关打开。好，打开之后，我们看一下这个界面怎么进去。点进来，这里第一个的话就是这个40K 头，
第二个我们可以点进来看一下，它就是这个负压头，然后点退出。这个的话第三个是我们的这个十二级射频头，可以看一下，看一下这里都有图标的。然后第三个这个是六级射频头，就是这个，这是两部最小的。然后这最后的话就是这个激光板，就是这两边的激光板。好，我们现在来一个功能一个功能的讲解。第一个40K 头，在我们点开始工作的时候，把这里上面的话是调能量，调能量加减，然后下面的话是调时间，就是你这个线目操作的一个时间调节。调节好了之后我们就按启动，但是这个在按启动之前，这个40K 头你不能让它空烧，你要往上面加点水，加倒一点水上去，倒点水，然后测试一下它这个探头到底有没有正常工作。然后我们现在按开始，可以看一下。暂停，然后就返回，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负压头就是这个，这里也是一样的，调能量，这里调时间，根据你的时间去调节。这里的话它有几种模式的，一模式、二模式、三模式、四模式，我们现在来试一下啊，点启动，可以看一下它这个时间，是看一下这里手上这个肉的，它是特别快的。然后看一下，我们看一下二模式，它吸跟放的时间的话就是有点长。然后看一下三模式的话，它就是吸得更久，吸一次的时间更久，大概有七八秒了。然后看一下这个是四模式也是比较久的。这个就是二模式、三模式的话用于做那个拔罐的，看一下它这个一直就这个吸很久，这个是四模式是一直吸的。然后我们按这个一模式，四模式是一直吸的。这个能量，这里的能量是指这个射频发热的能量，如果是说客人感觉在手上那个温度太热了的话，你就把它这个能量降低。调能量的时候一定要往上调的时候一定要先询问一下客人的感觉，如果说他说可以往上调，那就可以。一般的话我们是看一下二模式，一般的话二模式跟一模式。好，这里的话还有一个海绵，为什么要弄一个海绵在这里面？因为我们在给客人做身体的时候，他怕有异物进到这个吸管里面来，这里是有两个孔的，然后我们就用这个海绵放在这里，是防止异物进我们的这个气管里面，然后堵住。现在来看一下这个十二级射频头，这个它也是一样的，就是这里是调能量，这里是时间，它这里也是有两种模式，一个持续模式，一个间断模式。能量的话是这，然后我们现在把它开起来，可以放在手心感觉一下它的一个温度。一的话一般给客人操作的时候也是，它这个就是发热，一般你给客人在身上操作的时候，就是以打圈线上提拉的一个手法。能量不够的话我们往上面加，这里是调时间的，这个都是可以调的，根据你的项目时间去调。这里是有发热的，如果是说你检测探头的正常工作有没有，可以在手上试一下自己，这个是有发热的，找这个探头就这样子操作。好，现在这个是六级射频头，也是一样的，这个不用试了，都是一样的，能量都是调这里，时间调这里，然后这里是模式，两种模式，发热的模式，然后调好之后就点开始，然后我们返回这里，这个是做脸部的，这个也是一样的，这里调能量，这里是上下能量调节，时间也是上下能量调节，这里也是模式两种，
调好之后就点开始，然后我们这里就不一一点了，然后我们就返回。最后一个是我们的激光板，激光板的话，我看你是如果是操作腹部的话，就基本上都能用得到，就是六个大的，你就把它全部点起工作。这里是调时间，也是一样的，都可以调的，都可以调的。然后这里是能量，我们现在都调到四。好，我们把它点起工作。好，可以看一下，这里都可以了。好，这个的话也是根据客人的感觉，一般调到五六七八都可以，根据客人的一个感觉去调节。好，整个仪器就是这样工作的。然后我们操作完之后，每一个界面之后，一定要按这个返回，这是对仪器的一个保养，返回，然后再关机。好，这个激光板这里啊，一定也是要点停止之后，然后再按我们的返回，再返回，然后再关掉电源。啊，还有一个就是这个 40K 啊，千万就是不能让它空烧。在给客人做的时候调好能量，然后就先接触到客人的皮肤，再点工作。好，另外还说明一个，刚刚漏说了，还有这个负压头，它如果是说没有吸力的话，我们这个仪器的后面这个地方，它还有一个调气阀，越是往右边，现在这个点是在中间的话，是已经调到最大了，是在右边了。往左边调的话，它就是小。然后你要觉得吸力太小，你就往右边调，调这里扭不动了，在右边的话就是最大。然后这里还有个过滤器，这个过滤器的话，收到仪器要检查一下它有没有，就是说这里有没有裂开的。它这里有裂开有漏气的话，也会导致这个负压头没有吸力的。还有就是这下面有脏东西的话，我们可以把它把电源关掉，把它拿出来清洗干净就可以了。更脏点。好，看一下这个过滤器怎么取出来，把它拔出来就是了。然后拔出来的时候，你不要到时候检查这两个胶圈啊，不能掉了。然后怎么把它拿出来清洁呢？这样子把它直接拔出来就可以了。这里也是有两个的，然后把这里面的脏东西清洁干净，清洁干，检查这里的橡胶圈有没有，然后把它插紧，然后这样子把它插回来就可以了。